还是真的呀。要说做梦吗？怎么会这么真呢？意恶，意念太恶。哎呀，这是要遭报应的呀！我想想，怎么才能改过自新呢？三十两银子呀，这倒是可惜了。嗨，不去想了，本来也就不归我所有嘛。哎呀，哎呀，良辰啊，良辰，你快过来，过来看看这是什么。啊，良辰，哎，你快过来，你看看这是什么。好，怎么了？良辰，快点啊。哦，来了。梅娟，梅娟，你怎么了？这是我在树边摸到的，你看。哎呀，这就是张先生昨天留下的包啊，是用来装银子用的呀。看来你昨天晚上不是在做梦。你看，还有一张纸。我看看写的什么。意境无染，君子有忠。鱼肚一家三口，感谢苍天怜悯嘉聘，鱼肚有幸蒙获教化指导，自今年大年初一开始，鱼肚势必痛改前非，度时善心善行善事，时时忏悔，诚心自述，绝不推诿。弟子余都祈求加持，不一切为利益他人而行事。经过三昼夜反复思考思过，为人不知要从何处着手下笔，况且心思也无法平静。求您加持，助弟子恒心毅力智慧。这里是蜀中靠近西北边的青川县，我自幼即生长于此，三代以来都是佃农。我们家没有几亩地，生活困窘。从有记忆开始啊，就没有尝试过嬉戏无忧的童年生活。记得我八岁起就为镇上姓冯的富户放牛，帮助父亲挣些口粮度日。
放牛是很辛苦的事儿，工作时间很长，尤其是蚊蝇特别多，经常给叮咬的全身是包，奇痒无比。于是就习以为常地想办法去弄死他们，这样在不自觉中真是造成了许许多多的杀业呀。有一天看见几个来自不同村里的书生各自在亲友的簇拥下渡河，至今我都记得当时他们兴奋的情景。他们说过了这条江左转就是通往县城的官道了。这些书生里头如果有人能够考科得中，从此就会飞黄腾达，光宗耀祖了。我不懂他们说的文言文，可是一直牢牢记住其中有个胖胖的书生，他拉高嗓门说，昔人云，倘若富贵不还乡，就如同锦衣夜行。当时我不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，后来我年岁长了，问及县城里许多读过书的人才知道，他是说如果你离乡背井，经过努力奋斗而大富大贵，却不知返回家乡炫耀一番，那岂不如同穿上华美的衣裳，在无人无灯的黑夜中里行走吗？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于亲民，止于至善，知止而后有定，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，物有本末，事有终始，知所先后，则近道矣。古之欲明，明于下者，先治其国；欲治其国者，先齐 其家；欲齐 其家者，先修其身。欲修其身。哎，怎么？滚！你起水干啥？给牛洗澡。哦，那你是不是特别羡慕他们？为什么？他们读书讲的话很难懂，都三个字、五个字或是七个字，一个字都不缺的说话，很是好听。哎，你这小子说的，是不是老子教的那个文言文，有三个字、有五个字、有七个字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像唱评戏一样好听啊！哎，给我们大家唱一下，好听好听。天地有正气，杂然复流行，下则为和月，上则为日星，愚人曰浩然，佩乎在苍冥，黄露当清夷，寒河土明平，石穷竭乃见，一一垂丹青。够了吗？哎呦，太好了太好了。好了。哎，你看见没，这小孩厉害。后来那位赶牛车的大叔告诉我，读书有很多的好处，就看我有没有这个命了。还有一位念过书的老先生告诉我们大家，世上万般皆下品，思量唯有读书高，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眼如玉。最后他还说，我虽然是个穷小子，只要有志气，长大了就可以跟他们一样的富贵。人为了更聪明就要读书，我琢磨过，在窗户底下就可以读书了。从那个时候开始啊，我就放牛自己吃草，在窗户下找个位置，不能站，怕被夫子看见，只有蹲着好好的听课。成识也，义者心之所发也，识其心之所发，与其
以与善而无自弃也。智，推己也。知，忧师也。推己吾知之师，欲其所知无不尽也。欲正其心者，先诚其意；欲诚其意者，先治其知。致知在格物。这一句是什么意思啊？歌，智也。这位老夫子心好，他知道有个穷小子想学习，后来他就故意的，也习惯的站在靠窗的地方讲课了。不论是真实或是在梦里相遇，能有幸见到张轩先生，怎么说都是非常难得的奇缘分啊。自从那一夜起，我就听从他佛主教化，很谨慎地撰写下自己的心路历程，为的是能够让更多的人读了之后引以为戒。躲在窗户下偷偷上学这档事维持了很久，只要我安静不吵别人，老夫子几乎已经习以为常了，不加以干涉。但是这世上确实没有永远平顺完美之事，一个叫冯炫的同学可以说是我一辈子的死对头。冯炫公子，这个押多少两？五两。冯炫公子押五两。开始三代都是他家的佃农，在等级森严的官宦子弟中，像我如此的卑微身份，又如何能与他们同享读书的权利呢？虽说是蹲于窗外，只要一有机会，冯玄必会捉弄我，看看他写的什么。直到有一天，文炫是纨绔子弟，谁都不在乎，唯独有点含糊的是这名叫张廷耀的同学。他身高六尺，出生县城第一望族，其父为江浙副都指挥使，乃我朝名将戚继光部署。我们成了朋友，从那个时候那一刻开始，我的运气开始好转了。第一次有了所谓的靠山，也觉得有靠山可真好啊。因为这个缘分，我把自己知道的功课与他共同研究。廷耀是个厚道之人，见我是个牧童，午饭只能吃些杂粮，他就慷慨地将自己的饭菜分给我吃。于都，你可以上课了。谢谢你啊。